感谢神，我们今天又见面了，真的是我们要感谢我们每天能和自己的兄弟姐妹见面，能够去工作，能够去呼吸，能够站在这里，能够坐在这里，我们每一天都要感恩，因为这都是神的恩典。阿门。啊，不管你过去的一个星期当中经历了什么样的艰苦，或者是说你在为美国的大选着急，或者你是在因为自己的生活感到烦恼，也或者说你为这个高居不下的冠状病毒一直在忧心，今天我就求你真的是放下所有的一切，来到我们的上帝面前。主耶稣会帮助我们，因为他说真的是让我们凡事劳苦担重担的到我这里来，我们就必得安息。哈利路亚，感谢你，神给了我们这样一个机会，让我们能够在这里敬拜他，让我们能够真的是把一切重担交给他，我们也是何等的幸福。那我们一起站起来，无论你是在现场的还是在线上的兄弟姐妹，今天当我们一起敬拜，当我们一起张口伸出手敬拜我们的神的时候，就求神的灵降临在你的身上，他的能力也降临在你的身上，让你被神所触摸。感谢神。想象中有一个幸福天地，分分秒秒踩在云端里，好像是浮着存在童话故事里。自从耶稣进入我的生命，心中人就会自爱开启，看见幸福的天地就在我心里。
去，将你的福音传遍世界，传到地极。哈利路亚。用生灵与火为我施洗，让我充满天上的能力，让生活受尽邪情和私欲，因为我愿为你去，成为我的一项荣耀救主，让万国的荣华尽都失色，赐我勇敢的心意只要信靠他，我们只要能够把所有的一切都交托给他，我们就是幸福的。很多人都说幸福来之不易，其实很简单，作为一个基督徒，我们有这样的福气，把一切都交给上帝，然后我们就有一个幸福平安喜乐的生活。Yeah.
你相信吗？我们的神是一个祝福我们的神，相信吗？他在没有道路的时候，他为我们来开道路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在美国的大选好像还没有完全落幕的时候，我们仰望你。我们也知道，不管是谁坐上总统的宝座，你却坐在宝座上边，永远不改变。今天就用你这样的一个恩典，我们献上感恩。求主你保守，也在这个时候，让我们来单单的仰望你，让你的恩典，让你的救赎，在这土地上被我们看到。人们要悔改，要认罪，国家要重新复兴起来。所以我们知道路途很遥远，很艰难，但我们相信你的恩典够我们来用。姐妹们宣告说，你是全世界的主，你也是美国的主，你更是纽约的主。让我们全心仰望，让你的宝血厚厚遮盖这个地方，让我们今天早晨就得享赦罪的恩典。哈利路亚，赞美主，祷告祈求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，阿门。